在遥远的星际战场，有一群被称为星际战士的传奇存在。他们每服役100年，额头上就会多一枚钉子，4枚金钉，代表着星际战士的最高荣耀。然而，经历了无数次生死磨练的凯伦，此时的神情却无比的凝重。总部这次发来了一项特殊任务，简短却致命，找到并摧毁一处叛教者的遗迹。天王给出的死亡概率几乎是100%。可凯伦没有丝毫退缩，眼神坚定地接下了这个几乎不可能完成的任务。与之同行的还有4个队友，其中有一位同样拥有4枚金钉的战士，就是未来的星际传奇，被称为太日天的泰图斯。登陆舱刚一落地，那些嗜血如命的叛教者就像闻到血腥味的鲨鱼，拿着